就开始疯了，指不定想干啥呢。哎，你这个牙就是非得就是非得有点啥，就刺挠，磨一磨。但是我现在眼睛我不能看它，看它的话它就不敢叼了。开始消停了，开始策划着就叼啥东西开始跑了，研究呢。研究呢，又在那研究呢，不知道叼啥去了，沙发上东西。放弃了，看着我盯着，研究呢。我不瞅你，你还在这干啥？研究呢，肯定没什么好事儿。做一个假动作，哼，哎，刚说你啊，这一天天你就不叼点东西你就痒痒，是不是？你就痒痒，啊，不是你的好朋友吗？他呀，啊？我看你下回再叼了啊，放你兄弟身上，这兄弟的面子都不给了呗？啊，这兄弟的面子都不给了呗？这必须得咬啊，这必须得咬啊！你抱着它睡也行，就别给它咬开啊！啥好东西你就给它咬开。到那儿，给我拿，给我拿过来。天天就成你跑道了，你给我拿过来。你叼个猪干啥？你就是猪。哎，放那儿放，哎，疯了，开始疯了。哎，没有丢。你干啥？你带他离家出走啊？你啊？疯了！疯了！把他这点精力全给他耗掉，看能稳那一会儿，让他逃跑吧。
喝点水，喝点水吧，喝点水吧，不动了，不动了，喝水吧。把小猪猪拿起来吧，可怜的小猪猪。我告诉你，我放你兄弟这儿了，你要是再动，我就撤你。去喝水去吧，真乖。跑了一圈也累了，就摆出来那种迷人的睡法。趴那儿吧，躺下，小新，躺下，躺下，困了，累了，躺下。哼，累了，跑了一大圈儿，啥，就喜欢让人追他。其实这就是简单的狗子的一个快乐，也是没有烦恼。只要有人主人追我就行。躺下吧，躺下吧，躺下歇会儿吧，歇会儿吧啊，歇会儿我给你做好吃的啊。哎呀，真漂亮，小新真漂亮。好了，小七，看这儿，跟大家打个招呼。对，闭上嘴，再跟大家打个招呼。明天见，小七睡觉喽。好看视频，轻松有收获。